主料：杏仁片10片，全蛋50克，低本鸡10克，辅料：葡萄干20克，朗姆酒一勺，蛋黄15克，黄油80克，糖55克，泡打粉1/2勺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葡萄干加60克朗姆酒，浸泡1个小时以上。模具上均匀涂抹软化的黄油，涂好黄油的模具里均匀撒上低粉，然后倒投入多余的粉，全蛋和蛋黄打入碗中拌匀备用。室温软化的黄油加砂糖，打至顺滑发白。之前打好的蛋液分几次加到黄油中，每次都是完全打好再加一些。加入了1小勺朗姆酒，把黄油中拌匀。加完朗姆酒之后，筛入低粉和泡打粉，用刮刀拌匀。刚开始感觉面粉特别多，拌几下就好了，呈现出图上这个状态。加入泡过的朗姆酒、葡萄干，拌匀。抹顶盖铺杏仁片，因为家里没有了，我没补。把面糊转圈倒进模具里，用你认为好用的工具把它抹平。烤箱预热190度，约25到30分钟。出炉晾凉后脱模，具体时间温度依据自家烤箱而做细微调整。烹饪技巧：一、泡葡萄干的朗姆酒的量可以是自己情况稍微调整，我加朗姆酒的量不多了，我就少放了一些，没有问题。二、蛋黄要一点一点加，每次完全拌均匀了再加一点，防止水油分离。三、面粉刚放进去你会有点担心面粉多了，没事，拌几下你就会觉得没问题了，烤到表面金黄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